一半，感情会散，一人一丝久，感情才会久。一款一比，感情哪会比？一人一嘴，永远袂分开。一人一半，感情袂散。这个意思咧，我知影，但是这一人一丝久，感情才会久，个一丝久咧，我就真的无明白了哦。一丝久的意思就是四分之一。四分之一，啊，你看4/4就是4丝久咯。啊，4丝久咯对。啊，顶摆人买布是，除了讲100，伊就讲爱较少，就讲我1丝久啊，还是2丝久，啊，无你囡仔也少听，就讲1丝久、2丝久哦。若是讲咧，你伫外口咧人讲，你是3丝久的啊。啊，这个是啥物意思咧？啊，这是讲你是3点浪的，你笑的。3点钟，啊，你看我这是啥13点啊？你的意思？13点，啊，你看这有3人3丝久。啊，我人嘛是3丝久咯，但是我人3丝久，我人感情会久吗？无常吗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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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人两人做阵行着一支小雨伞，雨愈大，我来照顾你，你来照顾我。虽然双人行相我，拄着风雨这呢大，坎坷小路又歹行，咱着小心行。你甲我做阵行着一支小雨伞，雨愈大，啊甲咱哥哥心情也开活，心情也开活。一支小雨伞。飞哥啊，其实吼，我是有淡薄无明白咧。啊，甲淡哥哥是啥物意思？啊，甲淡哥哥无明白啊。安尼啊，安尼小薇你明白无？我猜啦，这甲淡哥哥应该是这予甲规身淡甲了咯。啊是啦，甲规身淡甲了，就是甲淡哥哥咯。哦，我知影了，就是落汤鸡。对啦，落汤鸡。有。春枝花正清芳，双人心头照叮当。有话想要对你讲，不知通掩通。多一项，嘿，敢也有别项。把文笑目睭干。你我恋花煮红。这条歌就是你咱两个当咧恋爱一条情歌来，叫做《四季红》。等，我有一句无明白的，就是个肉文笑目睭降落来啦。肉文笑就是讲伊的肉，这边的皱纹啊，肉文笑，目睭降就看这个目睭笑甲笑眯眯安尼，欢喜甲笑眯眯的意思，就是讲伊人伫咧谈恋爱阵时真正欢喜安尼。哦，够啊。飞哥，你我恋花煮红是啥意思？你我就是你甲伊两个人伫咧谈恋爱时阵真正欢喜，真正热情哦！你人会感觉四季款的花拢总是本是为你人而开的啊，叫四季拢红记记安尼啊。所以这个四季开了，四季红记记了，你两个就继续就会使交姻生囝安尼啦。哇，心花怒放。明白无？明白无？咱两个继续落去就会使开花生囝了啦。春枝花正清芳，双人心头照叮当。有话想要对你讲，不知通掩通。多一项，嘿，敢也有别项。把文笑目睭干。你我恋花